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用茄子来做一道美食，食材有茄子、红椒、青椒、大蒜。好，盆里面加点水，然后加一勺白醋，把这个切好段的茄子倒下去，泡10分钟。加点白好，醋，这个水开了，这个刚才的茄子拿到锅里面去蒸8分钟。好啦，8分钟的茄子蒸好啦，等一下盛上来啦。把这个辣椒、大蒜炒香来。加一点点盐。好了，盛上来了，然后把这个茄子倒下去，两面煸炒，煎香一点。加点盐。这边煎一下，好，然后有这个挑鲜的这个酱油、蚝油倒下去，朋友们，这个茄子。无论你怎么煮，还是红烧还是炸，都是很吸油的。你这样，蒸一下的话就没那么吸油了。特别是朋友们，你们减肥的女孩子，吃这个蒸一下的就没有那么吸油。好，把这个。大蒜、蒜末、辣椒倒下去，你炒一下，好，马上都可以出锅，好喽，出锅喽，好美味的茄子就做好了，朋友们喜欢吃吗？如果你家小孩喜欢吃的话，就不用放辣椒。你们学会了吗？你要赶紧试试。喜欢的话要记得点赞关注我喽。谢谢大家。